马桂云真是这么说的。是啊，那这马，我们给不给他？哎呀，给他吧，显得咱们心虚；不给他吧，又怕这小子抽风，拉着咱们同归于尽。哎呀，我倒觉得这个李善德没有那么精明。马归云的话不能全信。你呀，刚刚开始跟他交手，你不懂啊。起初我第一次见他的时候，也觉得这小子痴傻呆捏的，没什么。后来才知道，此人行事波谲云诡，聪明得很。依我看，咱们就把马给他，反正是一次测试，我们就看看他到底能搞出什么名堂。不甘心呢，咱们设了这么大一个局，挖了这么大一个坑，让人家轻易的就给破了，啊！反正老子咽不下这口气。老赵，平日里你不是经常说你跟他棋逢对手，将遇良才的，怎么没声了？他要是条狗，喂饱了养熟了，或许也能成为咱们的家犬。但某观此人像是饕餮，贪得无厌，我怕给了他的马，他得寸进尺。非要给的话呢，就打个折扣吧。您请。李大使，我们行首听闻李大使的难处，特意从岭南拉来了2匹千里驹，专程差我送来赠与李大使。不是我跟你们行首说的是，要良驹100匹啊。啊，我们行首说，这马虽野性未泯，但烈气十足。若是能配上良好的骑手，便可以1敌100。如此2匹，刚好200。你不能这么算吧？那他真的可以日行千里吗？千真万确，此马名为日行，那匹马叫千里。行首说，祝李大使旗开得胜，日行千里，试验成功。告辞。这岭南的姑娘真是聪明啊，如此会变通，还把话说得这么漂亮。啊？他是不是送来了吧？是不是心甘情愿、毕恭毕敬？我没有想到他们如此狡猾，用这个方法来搪塞咱们。姐夫，我跟你说，你不能真生我的气，姐夫。你能在岭南给我找着最好的骑手？你疯了！我见过这2匹马，是何有光的，他是用来恶心咱们的。这是2匹野马，他踹出过很多人的肋骨，你不能认真呐！我是认真的呀，那咱现在不就得量匹裁衣吗？退一万步讲，那万一那2匹马他要真的是千里驹，我就用他俩打个头阵做实验。咱不是兵分4路吗？2匹能够吗？那怎么办？你不马归云吗？马归你，剩下的马你给我想办法。这个肯定好吃，你尝尝。阿丽呀！这是阿丽！李善德，这个阿丽，你是从泥里滚过来的吗？你不会从马上摔下来了吧？别提了。说这俩是千里驹，啊，那脾气大得很的，不让我上，我用麻绳把自己绑他们俩身上，啊，给我甩下来了。你看看这个，小心！
你别逞能啊！严亚洲，你别逞能！在身上的吗？我以为你只会骑驴呢。此马虽然脾气暴躁，但确实是只上品良驹。若是懂骑行之术的人驾驭它，就可以日行千里，奔行如风。你就是懂骑行之术的人呐！我现在正是雇你为荔枝转运试验的骑手，等苏老回来了，让他把酬劳给你。骑手啊？谁说要当骑手？哎，亚庄，只有你能骑得上去这匹马。这钱就该你赚呀！那骑手的酬金可足够你吃喝半年的了。给再多，我也不干。李亚庄，我告诉你啊，李善德的事儿就是荔枝园的事儿，荔枝园的事儿就是你的事儿，你不干也得干。我告诉你，这事儿没有回旋的余地，别烦我。哎，严亚庄，严亚庄。严亚庄，这个忙你为什么不帮？我为什么要帮他呀？那李善德根本就不可信。那他张口闭口说自己是什么赤峰的荔枝使，为圣人办差。那若真是如此，那刺史府为什么不管他？他每天拿个牌牌四处游荡，连个办公的官署都没有，那一看就不是什么正经大事。那我们凭什么听他指挥啊？过去荔枝园的收成，有一大半要折成税款交给官府，是他把这里变成了御用荔枝园。有了圣人的庇护，之后就再也没有人敢来欺负咱们了。等到6月荔枝运去了长安，我就能拿到今年的收成分给大家了。他是在帮我们呀。那他要是运不到长安呢？这荔枝园是咱们所有人的生计，忙活了一整季，万一到时候竹篮打水，荔枝园这么多人，这么多张嘴，吃什么，喝什么？那李善德会在乎我们死活吗？就算他在乎，他自己都穷得叮当响，他能干什么？你怎么就一门心思就信他呢？我第一次见到李善德，是在街市上，有几个浮浪子来找麻烦，是他出头帮我解了围。第二次就是在荔枝园，刺史府的官员派了好多人来收园子，又是他出头帮忙解了围。他是官员，却没有半点官威，不但跟咱们一起干活，还费尽心思搞各种名堂来保鲜荔枝，难道就为了骗咱们一记果子？林亚庄，你曾经也是荔枝园的外人，你知道的。我们洞人虽然头脑简单，但不傻，分得清好人还是坏人。李善德是我的恩人，我们见死不救是要遭天谴的。他是你的恩人，不是我的。我不想为了这件事儿抛头露脸，为此冒险。你呀，真是匹千里良驹。
急性如风，就是这脾气太暴躁啊，太暴躁。你比我幸运呐，你比我幸运。本来以为你是匹疯马，被困于旧中，但是遇到伯乐，真有风采，真有风采啊！李善德，对不起，他做不了你的骑手。为什么呀？是因为酬金吗？不是，你不是外人，我不骗你。他是个逃兵，我从未问过他为何要逃，但我知道他不是个坏人。当初是我阿爷收留了他，在我阿爷病重时，有人来抢荔枝园，是他拼命打跑的那些人，为此身上还落下了好大的伤疤。这些年我一直把他当做我的亲阿哥，所以他若觉得做你的骑手有风险，我便不能为难他。是，咱也不能强人所难的。哎，其实啊，只有一个骑手，也解不了我4路试验这个燃眉之急。我得想办法。司老，实在是不巧，最近有马发瘟，不方便买卖。真的。好的，这你就不太直爽了。真的，我知道，你是怕得罪阿弥达。司老，既然您知道，又何必来为难我呢？商会本应该是互商、互利互助的地方，可现在却人人畏惧行首，可悲呀！我听说阿弥塔私下里在萨山买了一大批琉璃，并且他想吃一份独食，可平日里他却要分食你们的利益。可恶！难道你们就情愿忍气吞声？阿弥塔背后是核刺史，在岭南做生意，谁又能绕得开他呢？通经过所的钱本就省不掉，既然他们能打通市舶司的关节，分些利益与他们又如何？你们的利益，他今日可以分得1成，那么明日他们就会想方设法吃掉你5成。你入商会最晚，你还只是一只小船，一旦遇到风浪，第一个翻船的一定是你。我听说你在引诱阿弥达，我的猜测，你不会是真心的喜欢他，你不过是想登上他那艘鼓满了风帆的大船。但是你要好好想一想，一旦你上了他的船，就会被他牵住鼻子，掐住脖子，会被死死的困在岭南。我们帮助大师转运荔枝，就是为了来日能够摆脱阿弥达的控制。我苏亮不会做赔本的生意，荔枝运往长安，那沿途会有很多做不完的生意。想一想，对你来说，这是不是一个绝好的机会呀？苏老，你怎么在这儿呢？李大师，我去驿站找你，说你去了荔枝园，眼看日落西山，我想你也应该回来了，所以在此恭候大驾。那什么事呢？啊，是这样，
荔枝转运，4路通进，所需骏马实在太多。万一，我是说万一，万一找不到那么多骏马，这驽马真的不能替代吗？此去长安5000里，你骏马都需竭力，何况驽马呢？我测算过，这去长安这一路呢，平均每30里有一个驿站。你这个驽马它还没跑到驿站，它就没力气了。你测算的数字没有意义。若是骏马能往返接力，反复使用，那就皆大欢喜了。反复使用？那比如拉磨的驴，即便驴行1000里，也只是绕行于方寸之间。反复使用？啊？我好像有办法了。我回去算一算啊！我回去算一算。但是那马还继续找吗？找啊！驴要不要？他又搞什么名堂呢？他在做局。局干什么用的？矩是一种测量工具，由2个互相垂直的边构成，短的一边叫钩，长的一边叫骨。2个边上都有刻度，最直接的用途就是测量直角。西周时候的数学家商高发现了钩骨之术，以矩辅之测算。平矩以正绳，验矩以望高，复矩以测深，握矩以知远，环矩以为圆，合矩以为方。说的我都快睡着了。李善德，你解释解释，你这干什么呢？阿丽，给我拿条绳子来。再高。这个矩的角跟这个角如果重合了呢，我们就可以知道这个绳子是不是水平了。这个就叫做平矩以正绳。如果我们想知道那棵树有多高啊，阿丽，让开。我们先得测出我到这棵树它有多远，用矩啊，我们看向树的顶端，记录下视线与树顶端重合的刻度，根据比例相等的原则，我们就知道这树到底有多高了。这个就叫做验矩以望高啊。用同样的原理呢，我们还能测出这个深度和距离的远近。这就是复矩以测深，握矩以知远。这2个矩合在一起，还能成为圆形。这世间有方有圆，我们就可以测出所有的东西啊，就是这么个道理，明白没？虽然还是听不太懂，但感觉还挺厉害的。不好意思，卖弄。所以你到底要测什么呀？你们谁对岭南的路最熟？严海庄呀，他闭着眼都能找到路。对，是啊。什么路啊？明天能不能跟我去趟小东门？到了你就知道了。你负责领路，我来测算。严亚庄，这个嘛，你总不好拒绝了吧？何时动身？卯时3刻，咱们小东门见。李大师，你要找什么样的路啊？找一条最好是平路有20里。山路10里，咱们呢绕一圈还能回到这儿，有这样一条路最好。
围城试验的想法，如同在绝境中劈开了一丝生机。只需要再寻到好棋手，此事即成。秀，阿爷在此拼死一搏，终于离长安又近了一步。行，行吧，阿离。我给阿米塔带了些奶酪，配上我亲手调制的蜂蜜，他一定欢喜。快请他出来尝尝。哈迪，行首今日身体抱恙，不便见客，还请回吧。可是染了风寒，我略懂一些医术，快让我进去看一看。哈迪，行首的闺房可是你能进的。哎，红玉姑娘，我今日来，却还有一事想求证。我听说啊，他要自萨山采买大量的琉璃运回岭南，可当真呢？红玉只是名侍女，并不懂公子所说之事，还是等行首身体好些了，你自己去问他吧。今日还真是热闹呢。马郎君，行首今日身子不适，不便见客，您也请回吧。身体不适，可是染了风寒，我略懂一些医术，快让我进去看一看。哎，站住！行首的闺房可是你能进的？啊？你谁呀？你谁呀？看来这是带了些情谊呀。怎么，阿米塔没收啊？那也比你两手空空来的要有诚意吧？敢问兄弟怎么称呼啊？哈迪，我还有一大堂名字，萧云川。萧云川，还带个云字。不如这样啊，你看，阿米塔身子不适，也不便见人，不如我们两个找一个地方好好切磋一下，怎么样？切磋啊，好啊，走啊，我怕你不成？走，走。来，跟阿米塔说一下，我去就来。你我本该英雄惜英雄，但我们都是慧眼识佳人，就冲着不谋而合的缘分，云川兄，我敬你。追求阿米塔多久了？3年。这3年，我在阿米塔身边嘘寒问暖，从未懈怠。如今，我已是他的心腹知己，成为他的入幕之宾，指日可待了。指日可待。看来云川兄还是不了解女人。女人是最容易被感动的。你献了3年的殷勤，如果她有一丁点喜欢你，就算忍着恶心，也会跟你交往。做心腹，做知己，就是不能做情郎。云川兄啊，早点放弃吧，你没有机会的。我放弃，你有机会啊？你何德何能啊？你是有才呀，你还是有貌啊？啊？啊？肤浅了。我这个人从来不以外表取悦姑娘。我的优势，呀，你的笑很没有礼貌。
我的优势还不够明显吗？我长安来的。哦，都城来的了不起啊！当然，就因为我是都城来的，我跟阿米塔没有利益的冲突。他在岭南的事儿都会找我倾诉，却从来不敢跟你分享，也不跟你分享。对吗？什么事儿啊？今日你不说出来，你便是诓我。我怎么会诓你呢？他跟我说，他以前不敢大量采买贵重物品在海上运输，往后便不怕了，因为海上有兵护着他。兵？心知肚明即可，免得祸从口出。真有传言说他要自萨山采买大量的琉璃，我还不信，因为他从不敢碰萨山的航线。难不成是因为有了倚仗？这些话他交代过我，不让我跟外人说。他说得等到时机成熟以后，最起码也得等行首换届以后。今日跟云川兄惺惺相惜，便多说了2句，都是为情所困。我还是劝云川兄多谢马公子坦言，不敢与公子争抢，公子请便。那不再叨扰，多谢款待。嘎子，公子，这酒吃的心神不宁啊。过去我们的货船到港，作为通经的保证，只需要让给阿米塔1成利，对吧？对。若是像他说的，连海上也归了何刺史掌管，那岂不是我们的货船只要离开港口，就要被这父女俩层层盘剥了？那意思就是以后便是他们一家独大，全凭他们定规矩了。苏老说的没错，困在岭南，便永远在他们的掌控下，会被他们一直牵着鼻子走。是时候再找一条出路了。你去啊，挑最好的骏马，给苏老送过去。按什么价卖？不要收钱。你就说是我借予他的，结个善缘。这脚伤成这样，怎么不跟我说一声呢？什么没事啊？我看看。你过来，我看看，伸过来，我看看。哎呀，这都快烂了，还在乎鞋呢？幸亏我带了草药啊！这是龙牙草啊，消炎镇痛的，把这个磨碎了啊，敷上。给，会弄哈？都烂了呀！这晚上啊，咱们得在这儿过夜。喝点荔枝酒，给阿丽。阿丽，让你喝你就喝，快！今天呢，感谢严老弟帮我规划路线，啊，也谢谢阿丽
帮我跑前跑后的。我敬你们2位一杯。哎，裴大使。李大使，你对阿丽这么好，他对我也尽心尽力。哎，我没把他当奴隶，我把他当朋友。李大使，我知道你是个好人，我不是不想帮你，我是碍于身份，我不能露面。这么些年我躲躲藏藏的，我连家都没回过。是，理解啊。你的身世呢？阿童跟我说了，理解。人嘛，这都有过去，都有秘密。你呀，肯定有难言之隐，才当的逃兵嘛。李大使，我不是逃兵，我是被诬陷的。当年我们在海上巡防，看见一伙海盗在劫持运草药的商船。当时我一箭射到那个领头的海盗身上，把他逼到船尾。但是后来他们援军来了，我们寡不敌众，只能跳船求生。后来我被渔民所救，等我把伤养好，回到岭南，却发现已经成了官府通缉的逃兵。有没有可能是你们太久没回军中，误会了？我们一开始也是这么想，后来有同袍去官府解释，但直接就被军阀处置了。那我们其他人再去，那也是送死。李大使，你来岭南不久，你不知道，在这流放之地，官匪勾结很是寻常。一旦出身，顶罪的只有我们这些士卒。可惜了你一身好本领啊！哎，我这点本事不足挂齿。李大使没见过我那几个同袍，都是各中高手，是吧？骑射御船，样样精通，上阵杀敌也毫不退缩。哎，就是为了有一天能够衣锦还乡。但是现在，你别说衣锦还乡了，这躲的躲，藏的藏，可能今生都不会再有自由了。也不用那么悲观，谋事在人嘛。你这总比我好吧？我这才叫死中求活呢。你呀，一定能拨云见日。李大使，坐下吧。这几日，我一直在琢磨你说的话。如今你做荔枝试验，急需棘手。我那几个同差，也都是各中好手。所以，我在想，你能否用你荔枝使的身份，帮我们伸下冤情，寻求特赦。万一，我是说万一这事你能办成，
某等援助你一臂之力，哪怕是赴汤蹈火，都在所不辞。当真？当真。哎，李大婶，哎，李大婶，亲亲，亲亲。感谢。但是，帮你们申请特赦这件事情，我可以去试试，啊，成功了当然皆大欢喜，但万一要是不成功的话，你可连在这荔枝园都待不下去了。李大婶，我已逃亡多年，我深知希望渺茫，无论成败与否，你都无需忧心。你愿意为我等一试，我已感激不尽。啊，李大婶，我这还有一个证物，这是当日我从劫药材的海盗首领那儿缴来的。啊，这个先不用，放在你这儿。我去试试。你可真厉害，还要上何刺史那儿申冤。你知不知道他原来就是个海盗？万一他跟那些海盗现在是一伙的，把人抓了怎么办？合着你夜不归宿就是给自己挖坑去了？我想着能帮就帮呗。那个杨老弟骑术是真高超，主要是他主动说的，人那是以命相托。反正我想我就试试呗。你想就试试。你想就试试，这世界上那么多条路，你非得选一个最难走的路。你说，特赦一个逃兵容易，还是找一个骑手容易？那不是一个骑手，那是一批骑手啊。那袁老弟说，他还有一帮同袍呢，那骑术都是各种好手。我可提醒你啊，见到何刺史，千万别说见过这个人，更别提那把匕首。我们先行探探他对这个事儿什么态度，再做打算。是，我肯定先不能暴露袁老弟，就先蜻蜓点水，一点点来呗。哎呀，既然话说到这儿，我再帮你一次，我帮你推波助澜。你啊？那马的事儿不是我推波助澜吗？佳音，佳音啊！苏老，好，来，坐下。好。什么佳音？你猜如何？啊，小老凭着3寸不烂之舌，从湖上哈迪那里讨来了骏马。真的呀？千真万确。我就说我的推波助澜有用吧？你看看，有6匹吗？6匹，6匹。哦，你只需要6匹就中了你的下怀？我暂时需要6匹就够了。有。那太好了。那您帮我选6匹最优秀的。好。还有，那个苏老，能不能帮我找一些经验丰富的骑手啊？你需要几匹骑手？几位？几位？啊，几位骑手？越多越好。啊，在岭南要找到好的骑手，怕也不是一件容易的事情。是，这样苏老，我这边呢，我也找，咱们做2手准备。如此甚好，如此甚好。大师放心，小老会用出吃牛奶的力气。静候佳音，静候佳音。哎呀，行，多谢苏老。狗，端个盆来，泡脚一起泡啊。对，好的，换个新的呀。这太打扰了。
没事儿，没事儿，没事儿。解乏，解乏。在我们那里都是脱光了衣服跑到海里。在长安不用脱。